敬礼，两位和尚，大家正风上师，16世大宝哈卡玛哈，图登达尔吉上师，敬礼坛城三宝。 师母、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各位同门、堂主，大家午安。这个。 前进啊，这个虔诚的谦，那么恭敬的敬，这两个字是在密教讲起来都是很重要的，不知道啊，是很重要的。看大声一点。喂，真对不起，这个比较大声。 哎，那个师兄，你那只师尊现在那麦克风声音太广，是本来是要用坐的啦，本来是要压着，对，对。本来是要做的，那个是要做的。这个虔诚的谦，跟恭敬的这个敬字，我们每一个密教行者。 都是要守这个谦敬两个字，因为密教的祖师啊，莲华生大师有讲，第一个就是要敬师。为什么要前进呢？谦敬。 因为你如果对自己的上师啊或者师父啊不谦敬的话，那么对这个法也就不会重视，对他所传下的法也不会重视，所以那个是修行就没有益处，根本就没有益处。那密教第一个他讲。 莲师他讲敬师，再来讲重法，因为有了敬师啊，你才可能重法。你不敬师，哪里会重法？啊，你看重了法，你很重视这个法，你才能够实修。啊，这是一连贯的，所以。 莲华生大师讲这个敬师重法实修，这样子才能够在密教里面，你才能够有成就。你如果轻忽了自己的师父，那么底下两个那根本就不用再谈啊，底下两个根本就不用再谈了。因为你对你的师父就已经很轻忽了，忽视了，啊，轻视了。那他传下来的话，你也不可能去看得很重要，所以你也不可能去实修这个法。所以一切就等于你如果皈依了，那也是等于是白会。在这个前进堂里面讲这个前进两个字是非常重要。那么今天呢是要灌顶这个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本身来讲起来，我们当然知道，他是下降的时候啊，他本身他就是一个这个最后身菩萨。什么叫做最后身菩萨？
因为他在菩萨道里面呢，他已经修行了500世，很多世，最后要成佛的时候啊，他要下降到人间，在人间他悟道，最后才成佛。他成佛了，他在菩提树下悟道，他成佛了。但是成佛呢，并不代表是他的心，他见证了这个佛性，他成就了佛，是无形无相，但是身体呢，佛的身体还是会败坏。所以这个释迦牟尼佛到了这个年纪大的时候啊，年纪老的时候，他身体也是有病的，并不是没有病啊。他有这个，我们晓得他有偏头痛的病，偏头痛是很难受的啊。他讲说他过去是在释迦族里面曾经抓掉一条大鱼，把它打那个鱼的头3下。那么这个鱼呢，本身下辈子转世了，就成为一个琉璃王。所以他因为释迦族抓到他，杀了他，所以琉璃王转世的时候啊，有这个因果。琉璃王到最后又灭了释迦族。有这个因果存在，当时的佛陀呢，就打了这个鱼的头，所以他就有偏头痛。这个都是有因有果存在的。释迦牟尼佛有这样子，那么他也有骨刺啊。现代人大家都知道骨刺，什么是骨刺？就长出在正常的这个骨里面长出的这个异样的一个骨头出来，就叫做骨刺，然后会很痛，就伤害到神经。那佛陀老的时候啊，他本身来讲，他也显得相当的这个憔悴啊，憔悴。人老啊，就会憔悴。我年轻的时候啊，你看他们脸上都有油光啊，这个光彩满面，因为他身上有荷尔蒙。年老的时候，荷尔蒙失去了，他的光泽它就消失掉，就显得很憔悴。啊，师尊现在呢，这个相貌呢，就是也有眼袋啊，也有皱纹啊，也有黑斑啊，这个就显得它的光泽啊，年轻人时候的光泽，跟那一种那个色泽，它就会，所以叫年老珠黄。啊，年老珠黄，老是很可怕的。佛陀老的时候，他也一样，身体也是憔悴。但是他的心性，他的这个原来的这个佛性，放光，放大光，这是释迦牟尼佛的伟大。他的悟性是无上，他见证佛性是无上，佛理呀是无上的。我们信仰这个佛教，就是信仰释迦牟尼佛所传下来的一切的道理，佛的教导啊，这个都是很尊贵的。我们不能看佛的外表啊，佛的外表啊，佛陀老的时候他一样要憔悴，所以你们也不能看师尊的外表。对。啊，对不对？对，师尊的也有过潇洒的时候。
只有做这个，阴茎的这个挥舞的时候，有一天呢，这个师尊如果老了，你们看这师尊，这个师尊啊，我看他这个走路都有点一拐一拐的，或者他哪里痛哪里痛，这个是华苍苍我们现在因为把白华理掉了，所以这个华也没有苍苍，反正一苍苍就把它理掉。这个齿摇摇，你看到师尊的牙齿现在表面上还好，表面上是还好，其实牙齿也有一点萎缩的这种现象，老来牙床会萎缩，牙齿也会松，那都会变的。视茫茫，眼睛呢看起来就是早上起床那个白色的那个眼屎也会粘在这个眼睛上面，但是这个都不影响佛性，通通不影响佛性。佛性你见证到了，你就恒在。师尊老了，也许会调姑会调姑这个因为经常趴着写咒，就有点驼背。以前我的身高没有那么矮，以前我的身高我以前量的时候还高一点呢，还100，虽然不是很高了，还163呢，我只有163。但是我发觉最近去量，连163都没有了。好像又会，他那个骨节跟骨节之间年纪大的时候，它会缩，很可怕。而且老跟病是跟在一起。但是现在看到我爸爸，我们觉得升起一种这个悲悯的那一种心，但是我们还是很尊敬他。他最近已经好了，这个经过师尊加持以后他变得非常的仁慈。他原来是坐轮椅的，一加持他就可以站起来走了。坐轮椅坐了差不多1年2年给他加持了以后，他能够站起来。那么佛陀年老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师尊有一天也会老，但是你们不要看师尊老，师尊有病，师尊老跟病在一起的时候，你们看师尊是很可怜，但是你要知道，师尊的这个佛性永远是放光芒。谈到老想起一则这个，就是有一个这个以前是很性感这个一个女生，年轻的时候她也是波霸也是波霸。那么波霸呢也会老过了这个60几、70几，到了80几，他都不敢见人，身体完全变形，不敢见人，因为他只有外在，没有内在你有内在的人可以见人，他身上照样有佛性的光芒，但是他只有外在，所以没有佛性的光芒，他不敢见人我就得了忧郁症，80几、70几得忧郁症。忧郁症这个波霸就是想到说，我不如离开人间好了。既然是这个样子，这么长变成这么丑，
以前是非常美的，像林志玲一样，啊，现在就变成这样子。那他就觉得在活着没有意思，所以他去买来一把那个枪。如果在美国是可以买枪，在台湾呢就是黑枪，黑枪，买来一把枪。啊，他准备说对自己的这个心脏开一枪，就结束他自己的人生。啊，他又想到说不太，心脏不知道在哪里，害怕打不准，他就打电话去问那个他的家庭医生，啊，请问这个心脏在哪里？这个家庭医生跟他讲，就在你的这个乳房的正下方，就是你的心脏，就是你那个左边乳房的正下方，就是你的心脏。啊，他终于知道这个心脏的位置，然后朝他的心脏嘣开一枪，结果他的这个膝盖被打断了。因为他是多发嘛，多发下垂的时候，一直垂到膝盖了。这是一个笑话，不过并不是怎么样子太好笑的，是真实的。这个老啊，跟病是在一起，所以前进两个字啊，前进两个字。不要看释迦牟尼佛本身老的时候憔悴，他老的时候啊，你看那个提婆达多，看他老，就穿佛陀的衣服，做佛陀的法座。这个穿佛陀的锦衣，做佛陀的法座，这个吃佛陀的这个食物，啊，住佛陀的这个竹林精舍，他还坐在这个法座上。他是看到释迦牟尼佛老病了，他认为他还可以年轻。他争着当僧团的这个领袖，认为说释迦牟尼佛老了，他应该退了啦，应该退了。现在放我来领导整个僧团，我才在叛离释迦牟尼佛，因为他看佛陀老了。其实不要看佛陀老了，佛陀的精神，佛陀的佛性。他永远放射他的光芒。世尊让所有的上师跟世尊一样，通通都可以穿龙袍，通通都可以收弟子。因为你不让他穿龙袍啊，不让他收弟子啊，你会跑得更多。哦。平等嘛，师尊跟大家平等，这样子比较好一点。我是认为这样，所以我认为这样，一切都是平等。师尊在看众生，一切都是平等。啊，是这个像这个分堂会啊，如果邀请师尊的，师尊一定到。那如果没有邀请的，啊，师尊不敢到。啊，师尊不敢到，为什么呢？因为你没有邀请。啊，师尊也是一样的，你有那个心，师尊才有那个意义。你没有那个心，师尊就没有那个意义。那是互相的彼此。所以谦敬呢，是弟子有谦敬的心，那师尊就会到。将来也是一样。
将来也是一样的。啊，师尊离开人间了，啊，离开这个人间了。但是你有那个心，师尊也一样到。所以这个才叫做相应。什么叫做相应呢？因为你有谦敬的心，啊，师尊就会跟你相应。如果你没有谦敬的心，你修什么相应法，根本就不可能相应。像我对这个瑶池金母非常的谦敬，我对阿弥陀佛非常的谦敬，我对地藏菩萨非常的谦敬，我对大威德金刚非常的谦敬，我对所有的诸佛菩萨非常的谦敬，对所有的金刚护法非常的谦敬，所以每一尊都会跟师尊相应。所以心跟意是相通的，心跟意是相通的。不要看外表，我不能看我爸爸的外表，因为我爸爸他发出来的现在所发出来的这个仁慈啊，跟他的爱心是光芒万丈。所以大家也不要看师尊的外表啊，渐渐会老化。那么所有的年纪大的都会渐渐老化，我们不能看他的外表，我们要看他内心的那一种慈祥的那一种光芒。今天我们这个释迦牟尼佛观，我们一样要请释迦牟尼佛来，要恭请释迦牟尼佛来。那么师尊很谦敬的去请求他降临到这里，用这个释迦牟尼佛给大家做饭。佛陀已经成佛了，他的这个有形的色身已经不在这个人间，但是他这个无形的这个佛性，无形的佛性的光芒，永远是遍布满整个宇宙。好，谢谢大家。